弹出的隐藏式门把手，一个功能呢叫轻轻一拉，还有一个一键喊话功能，就是说车里面说话，外面都听得见。你他妈会不会开车？这完美的解决了我路怒症的发泄方式。来看评论啊，底下这个网友评论对方视角听到的，他发了一个动图，我们打开看一下。不是你的动图怎么还带语音功能呢？我说，这个网友说，怪不得是做隐藏式把手。怕人家下来拉你救援是吧？隐藏式门把手，人家开不开你门？这个，我的麦很炸吗？还有这个网友评论，对方车主说：“天庭来人呐！”对，这声音确实我这会有点天庭一笑。这个前车主说：“谁在说话？”懵了我就。然后这个网友评论说：“不是，这喊话是在孙小川变声器吗？”哎呀，我说这个缘故梗啊。孙小川变声器。还有这个网友评论：世界上最锋利的矛和世界上最坚韧的盾。我可以给你喊话，但是我听不到你说。你就得受的，你就得听我骂你。接着这个网友也跟着说：“又攻又防，天下无双。”错了，哥们，你这属于攻守兼备啊！我说攻守兼备的。哎呦，我说这自带喊话器太牛了！我说这是哪款车呀，兄弟们，你们知道吗？留在评论区好不好？